波总统府前发言人古拉斯与李姓随扈不伦恋持续发烧，对此呢，古拉斯就再度抛了新战场。稍早他po文指出，这次被周刊爆料的事情不只是傅昆萁，原来也出自同党同志立委陈莹之手，还说陈莹是诽谤者。作为政治人，他可以预期在野党为求选票建立欣喜，打击政敌不择手段，但民进党同志陈莹立委带头残杀，计划性的鼓励原告扭曲对话脉络，为搞周刊令人不寒而栗。那根据周刊内可靠消息来源证实，的确是由陈莹作为媒介，把违法取得的抹黑资料透过管道交给周刊高层，高层再派给政治组撰写。文末还提到，一场选举泯灭人性，以提告陈莹公然诽谤损害赔偿，告好告满。他还说要提醒同志们，想要攻圣母峰，装备一定要齐全，一旦雪崩会有山难。对此，立委陈莹表示，目前在出席活动，稍晚会统一回复。以上新闻您掌握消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